其实很多病人会发现你不会看，对，当你做医师做的越久的时候，你会发现你越多病人不会看，对，那这医学一直在进步，一直在改变嘛，就同样的病，不同的年代，它治疗方式也不一样嘛，所以其实每一个病人让我的修炼就是，让我在专业上可能要重新加点油。这个问题有意思，这个问题有意思，我想过，如果我不当医生，当然我想，我和我会不会真的去做这个工作是两回事。你如果真的问我想做什么的话，舞台剧演员。对这个问题，我太太以前问过我，所以因为你不当医生，你做什么？我说去当舞台剧演员。他说我就知道你就是爱现。我说其实不是，我的理由不是说因为爱现。你要做个舞台剧演员，你需要做个什么样的训练？对，基本上你要有很敏锐的观察力，对不对？然后你要有万全准备。我为什么强调舞台剧演员？演员如果演不好，我们知道还可以重来，可以 NG。可是舞台剧演员不太一样，他就一次演出机会，成功失败就看你那次演出有没有成功，啊，你看你准备好了没有？所以舞台剧演员他是一个，他其实是很多人生境遇的一个缩影。他需要观察，他需要揣摩，哦，他需要去练习，他需要准备，然后成败就看那一场的演出。所以为什么常常讲说台下一分钟，台下十年功？所以其实舞台剧演员是有很多特质。那后来就想到舞台剧演员，他还要有一个更大的一个潜质，将心比心。你要怎么把一个演员演得好？你如果我们有时候常常在现在这个社会啊，为什么你不会我们这个角色转换一下，替别人多想一点？我们常常有将心比心，舞台剧演员如果不会将心比心，我想他是没有办法把这个角色揣摩得很好。哦，我要演一个很成功的企业家，那我不是成功企业家，我怎么样去演就是将心比心，我要想他是什么，甚至我要演一个失落的中年大叔。对，我现在生活的不错啊，我怎么说？我要去知道他失落会有什么样的反应。所以，舞台剧演员是一个很有挑战的一个工作。如果他是一个工作的话，他是一个职业，那他就很有挑战。那我也喜欢，但从小就喜欢在舞台上表演，演讲、朗读比赛，我讲过相声，我也演过舞台剧，但那个时候的上台表演纯粹是因为好玩。而且我觉得在台上会有掌声，会有掌声。可是如果你把它当成工作，那就未必是掌声。你如果没有准备好，它可能变虚声。所以舞台剧演员是我觉得很有挑战性，而且你不当演员，有些行为你还做不出来，你很生气，你很想爆粗口，很想骂脏话。可是你现在的一个工作，你现在的一个角色，你可能觉得好像很多人看你，很多人会要求你，很多东西会限制你。可当舞台演员，我就可以怎么样？我就可以把他自己融那个角色，做很多你平常可能没做过、不敢做、不习惯或是没有的经验。但是如果融入那个角色，你就可以尽情发挥了，尽情发挥。所以我觉得舞台剧演员是一个很有挑战、很有趣，又可以舒压的工作。最近要修炼的项目啊，就我的专业吧。对，其实很多病人会发现你不会看，对，当你做医师做的越久的时候，你会发现你越多病人不会看，对，那这医学一直在进步，一直在改变嘛，就同样的病，不同的年代，它治疗方式也不一样嘛，所以其实每一个病人让我的修炼就是，让我在专业上可能要重新加点油，就是也不要。当然现在除了医学之外，当然对很多的领域我都略有涉及，也很有兴趣。但是不管怎么样，当你别的领域的工作变得比较多，他会告诉你很多病你看不好。所以很多疾病我先看知道什么诊断，这个诊断完之后我要怎么治疗，这个病怎么这么罕见，所以他要让我就说很多东西你要把你的时间分配，工作分配上可能要多顾及也在医疗上。
对，这个就是让我要加强的地方。很高兴认识你，对，很高兴认识你。缘分，没有缘分。你为什么那么多医生，你为什么会碰到我呢？对，那么多病人，为什么我要帮你去做治疗呢？这就是缘分。啊，人与人之间的见面就是一种缘分，缘分的开始，那缘分怎么结束？那就看大家，开开心心结束。我当然要感谢他们，啊，很高兴认识你。